老师，你别走！白天睡多了，晚上睡不着，你陪我一会儿吧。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真的，我现在一闭眼就是我丢工作了，流落街头。梁主任和老苗一边给我扔一币，一边把我当乞丐，还嘲笑我。好，我就在这儿陪你，好吗？老师，你真好。 手没事吧？你看这一地破碎的玻璃，像不像我这一破碎的事业？别告诉我是你故意打碎的。我只是想喝口水而已。 不会真的没有工作了吧？距离你停止还不到二十四个小时、啊，能不能好好睡觉？啊？睡觉啊！不如你教我打游戏吧。不打游戏，看电影也行。现在应该有午夜场吧？还是说我们出去吃点夜宵？给二狗变装呢？ 给你变装也行，能不能找点开心的事情让我做一下？好啦，明天你要做什么我都陪你。今天晚上你就好好休息。被子盖好了。哎，老师，你别走，白天睡多了，晚上睡不着，你陪我一会儿吧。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 真的，我现在一闭眼就是我丢工作了，流落街头。梁主任和老苗一边给我扔一币，一边把我当乞丐，还嘲笑我。好，我就在这儿陪你，好吗？老师，你真好。 是你自己拉着我留下的，我我什么都没干。你你你出去！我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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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出去。不是我我我真的什么都没有干。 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下周就能回去上班了。老师，你真好，你怎么这么好？现在知道我的好了呀？啊？这两天是怎么对我的呀？嗯，我错了，我错了嘛！你看，我给你准备了好多大餐啊！只有大餐啊？满意了吗？不够。嗯 气死我了！养出来的王八蛋，王八蛋！你犯放开我！开我他怎么你还说、啊？气死我、嗯嗯、了！刀刀！你说、嗯、他怎么能变脸变这么快啊？我不管，你不来的话，我看你死定了。滚！不。 在干嘛？呃，没，没干什么。你很闲吗、嗯？没有。没有，还不快去写书？哎<唉>，把衣服也洗了。好。记得拖地。行。那我现在先干什么呀？ 算了，还是来帮我做饭吧。